想交男朋友，但是我已经单身500多年了。听说那天上发红包就可以脱单，所以我嘿嘿。今天的帅哥会是怎么样的呢？哎呦，走开走开！红包呢？红包带走，带走。可恶！算了，这次一定可以成功的。哦不，这不是我的菜啊！他看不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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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看不到。Yes！ 奇怪，刚刚明明有看到红包啊！红包不见了！把红包放回去！你好可爱啊！白痴啊！我是鬼哎！又没差，你可以领钱又可以取证，没我没差啊！你没差，我差。还我！是我捡到的。还我！不要，还我啦！不要，我就不要。什么死宅男，宅男家。哎，等一下，这给你。求了。好了好了。如果我这次再遇不到帅哥，我就单身一辈子。神经病，我都不要哎！有鬼啊！不行，你已经是我男朋友了。就这样，我终于交了男朋友，但是，亲爱的，所以你没有男朋友，那你不跟我在一起？太快了，卡顿一下，靠腰，差点翻倒。对，好，晚上就接你，然后我们去看电影，看你晚上想干嘛？喂，有没有讯号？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啊！我知道，活着他就会乱来，死了他就是我的了。那个，刚刚不好意思，就是那个。